如何清潔洗衣機內部？維修快為你揭秘。在現代家庭中，洗衣機是一項必不可少的家用電器。然而，許多人可能不知道，洗衣機本身也需要定期清潔，以維持其效能和衛生。維修快在這方面提供專業的服務，確保你的洗衣機內部保持潔淨和高效運作。洗衣機內部的常見問題：洗衣機內部容易積累洗衣粉殘留、污垢和水垢，長期不清洗可能導致異味、霉菌生長和降低洗衣效果。維修快的清潔流程：我們的專業團隊使用特殊工具和清潔劑深入清潔洗衣機的每個角落。重點清潔包括橡膠密封圈、洗衣桶、路網和排水系統。使用專業清潔劑，為達到最佳清潔效果，我們使用高效的專業清潔劑，如大眼仔洗衣機清潔劑。這些清潔劑能夠深層清潔並去除積垢和異味，維護洗衣機的重要性。定期清潔不僅能提升洗衣效果，還能延長洗衣機的使用壽命。預防性維護有助於避免未來的大型維修。維修快的專業承諾：我們致力於提供快速、高效且可靠的洗衣機清潔服務。我們的專業團隊隨時準備解決你的洗衣機清潔和維護需求。選擇維修快，讓我們的專家為你的洗衣機帶來全新的生命。我們的目標是確保你的洗衣機始終處於最佳狀態，為你提供最佳的洗衣體驗。